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Krina。下面我要带大家去一家多大附近新开的奶茶店 One Hour。那里不仅有口味纯正的奶茶，精心制作的小吃，还提供了风格简约的舒适空间和属于你自己的休闲时光。在临街的空间里，透过巨型落地玻璃窗，可以看到外面穿行而过的匆忙人群。城市的喧嚣和生活的繁杂琐事都暂时被隔离到了一窗之外，进来的只有下午温和的阳光和留给自己的简单时光。习惯了这样快节奏生活的你，是不是也希望和我一样，能够在一个阳光明媚的下午，一个安静舒适的空间，隔离了外界的喧嚣与吵闹，在这里静下心，读一本书，喝一杯茶，享受生活，品味人生。这家店的店主是设计专业的毕业生，这里的一切都是由他亲自设计，甚至亲手制作的呢。干净的白色墙面，简单大方的木质桌椅，超高的天花板，都给人一种明快大气的感觉，简单内敛，张弛有度，点明了这里的主题，简单自然。和外面的宽敞明快相比，里面砖砌的墙面，昏暗的灯光，则更显得淡雅和温馨。不需要化妆打扮，以一个最真实的自己，在这里独处，或者和朋友聚会、看书或者聊天，都是件多么享受的事情啊！我最喜欢的呀，就是这个窗台了。听店主说，这里是由一个封闭式的仓库改造而成的。为了营造一个 open space 的空间，店主专门在这面墙上开了两个窗户。天气好的时候，阳光透进来，投射在窗台和地板上，也是一幅十分美丽静谧的景象呢。这里的家具都采用了木头为原料，并且完完全全地呈现了木头最原始的颜色。你们看，桌上放置的水泥烛台，是不是也很有返璞归真的感觉呢？这家最有特色的就是凉米线了，店主隆重推荐的哦。哇，好香啊！对了，这里的酸辣馄饨也非常的好吃，很多朋友都有推荐，下次我一定要来尝尝看。坐在这里，听着舒缓的音乐，眼前是最自然的颜色，再加上一杯香甜的奶茶，就这么简单，你是不是和我一样，也找回了原来的生活模样呢？